好，来，我们来看填充第9题。好，填充第9题这一题应该是整张考卷对你们来讲应该是最难的一题哦，最难的一题，而且比较少见。好，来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哈。OK， 他写了 y 等于负的根号4减 a 平方，求 a 加4/y， 我要找最小值。好，那这个图形很特别哦，到底是什么图形啊？因为我们不会画它嘛。好，这时候不要怕哦，不要怕。我们为这个东西，我们两边把它平方哦，得到 y 平方。好啊，等于平方之后得到 y 平方等于4减 x 平方。这时候你赫然发现，它根本就是一个 s 平方加 y 平方等于4哦 ，y 平方等于4。但是请注意哦，这边是负的。那负的代表什么意思 ？y 都是负的。y 都是负的，代表是这个圆的下半圆哦，圆的下半圆。这下半圆怎么画？来，注意看了，下半圆。就说如果我正常画一个圆哦，以圆心00来讲，半径是2，好，1、2、1、2，好，1、2，好，你的图形好，就只有下半部而已，好，就下半部。那上半部嘞，它没有取上半部哦，所以上面是虚的哦，上面是虚的哦。这整个圆心是00啊，哦，所以上半部是没有的，只有下半部。OK， 好，所以这要小心哦，吼。然后呢，这边有一个 x 加4/y， 那这一题你就一定要知道它的意义是什么了。OK， 那 x 加4/y 事实上它就是一个 x 减掉-4，y 减掉0，哇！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哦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就是隐藏于一般的式之中，它根本就考斜率啦。OK， 什么斜率 ？sy 与谁的斜率？它在考就是 sy 与-40斜率最小。sy 跟-40的斜率最小。OK， 那这时候我要问你啦，-40在哪？-40对，-40加了，加-2嘛，-3、-4，加起 P 点，然后设 P 点哦，这个 P 点叫做-40。我希望通过这个点，然后呢跟这个圆，它的可行解区域在这边，我希望它的斜率要最小。那怎样的状况斜率会最小啊？好，那记得因为小到大嘛，我们斜率当时下来是小到大，所以这一条线的斜率会最小。刚好相切的时候，刚好它相切的时候，它斜率会最小。你说老师，那其他点呢？你可以自己画啊，你画其他点就发现，它比这条斜率还大。就老师我画到这里，你不管怎么画，它都比这条斜率还大嘛，对不对？你出其他线都一样，所以相切的时候，它的斜率会最小。好。结果他默默的又在考什么？我说过嘛，这次月考里面最重要的就是考切线嘛，点在圆外的切线，点在圆外的切线。OK， 好，所以刚好是这一条切线的时候斜率最小。来，我们要写的来，第一步骤设切线。叫做 y 减0。好，等于 m， 然后 x 减掉-4，好，所以我们整理一下，好，得到这个叫做 mx， 好，减 y 加4m 会等于0。好，再来第二个，我们就要用到，好，这边会常用到，虽然说学校可能有些老师没有教啊，但大多应该都有教就点到直线的距离会等于半径哦，因为切线由圆心到这一条切线的距离等于半径哦，圆心是00，半径是2。D， 好，它会等于开根号 m 平加1平，带00进来0减0加4m 会等于半径半径是2半径是2。好，
我们就可以解得出来哦。这个4m， 好，它会等于2倍的根号 m 平加1，好，然后两边平方，好，两边平方，好，得到16m 平方，会等于4m 平方加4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可以算出来 m 平方等于1/3哈，所以我们知道 m 等于正负根号1/3。好，那我要找最小值嘛，而且是这条斜率是负的，因为最小最小值等于负的根号1/3，好，就等于负的3/3根号3。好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一次考试里面点在圆外的切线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。好，因为很重要，所以说3次。点在圆外切线非常重要，一定要会一定要会。OK， 考试要加油。